现在我们来看 linear programming， 就是线性规划。线性规划就是，你用一个数学的模式，一组不等式，一组不等式的方程式哦，可能四个、五个不等式啊 ，inequality 啊。最多是到六个了，这个比较少，很少见。就是说，通常都四个或者最多五个，这个比较少。然后，这一组不等式里面，一个、两个、三个、四个，然后来判断一个 function， 比如 p， 哦。这个 function 它给你这样子，然后这些不等式哦，会影响到它的 p 的 value maximum 和 minimum， 它要叫你找 maximum minimum value of p， 不同的 x 不同的 y， 啊通常这四个或者五个的不等式啊，都是。90%哦，落在第一象限，多边形，比如这样子，然后这个区域是我要的区域，这个东西叫做 flexible region。就是可行区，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画出这个学的 region 这一部分哦，有总共一个，这个是 vertex of the polynomial 的呀，四边形的 polynomial， 哎 polygon， 这四边形的 poly 多边形有四个点，这个是 vertex 啊，顶点，这个点叫做可行点。那里面也是很多可行点啊，那么这些组成可行区，这些可行点带入它给你的这个函数，我们要找出哪一个组合哪一个坐标哦带出来会使到 p 是最大的 maximum， 或者是哪一个 xy 使到 p 是 minimum， 我们的目标就是找这两个，看题目要求啊，所以通常都是在90% 的图是画在 first quadrant 第一象限，你不可能画到其他象限的，很少会超过其他象限，都是在第一象限，它会限制的。OK， 所以 linear programming 现在你学的只有两个变数哦 ，x 和 y 吧，没有 z， 没有啊，三个变数很难画吗？你两个变数的直线图会画吗？3x 加 4y 这种直线图会不会画？要会画这种两个点就可以画一条直线的图。OK， 这个我们也是叫做 mathematical optimization，mathematical programming。改天你去大学的时候，这种线性规划、是用 matrices 来做的，所以我们前面学的那个矩阵 determinant 在这边就会用到的，不等式。给我们看一个例子哦，讲这么多，我们看一个例子，比如这 example 19，那叫什么 ？Find the maximum and minimum value of z equal to 这个，我给你一个 function 了吗？然后这个 x y satisfy。The following condition， 这四个不等式，它给你，一定要符合这四个。OK， 从这两个 ，x 大过等于零，还有 y 大过等于零，有没有？这个肯定告诉你在 first quadrant 第一象限，我的图一定落在第一象限。所以你不用想太多了，
你的 xy 你画出来的图哦，一定是在 x 第一象限，这样子就画这样子罢了。所以有时候 SPM 在 SPM 的 Max paper 里面、哦、Max Mathematics paper、啊、Max paper 2 paper 2、啊、他给你这样子的，给你这样子，不给你这样子的东西、哦、叫你写出他 equation， 给你这个坐标，比如、给你这个，给你这个范围、啊、这个点，给你这个点，比如这个二一二二二，然后这个是一零还是什么，这个是03之类的，然后叫你写出这些，写出这些，使到它的 flexible region 是这个东西。所以你它反过来不是叫你画图，而是叫你写 equation、哦、SPM paper 2有时候。然后 AppMax 呢， AppMax 就是应用问题，问题很长很长，英文字一串的，然后他叫你列出这些，找出 maximum minimum of 一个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也是要自己列的，所以他应用问题全部是密密麻麻的文字，还有数目字，多少 kg 啊，多少 pieces 啊，多少 gram 啊，什么东西，然后你自己要 form equation， 要 form 出它 equation， 这是 AppMax， 所以 AppMax 的 linear programming 会比这个Mathematics 的来的难一点，你要自己 form equation， 你看得懂题目一定列得出的吗？而且落在第一象限了，所以现在我们这一题 example， 我们看怎么画这四个、啊、怎么画 ？OK， x 加二 y 小过等于十，把它列写在这边，四个 inequality 哦。这个是 y 大过零嘛，但是它小过十，它还有限制。OK， 我们哎，还有那个 maximum 的 prefix 哪一个 ？z function 要找 maximum minimum 要找出来，找两个，一个 maximum 一个 minimum， 它给你这个 find the maximum z 多少，还有 minimum z 多少，两个，这个是我们的目标找这个，所以我们要画这个图哦。首先我们要画直线图啊，你就要准备画这个图啊， x 加 2y 等于10，第一个，第二个 x 加 y 大过等于1，哎 sorry， 我们画 equal 的，不可以画不等式先啊，画 equal to 1， 所以我们画两个啊，这个初二学过的了，画一个表，两个点就可以，两个坐标点就可以判断一条直线了嘛？这个到目前还不会吗？好，一定要画这个表，这样子 ，OK。然后 x y 写下来 ，table for this one 啊 ，for this straight line，second for the straight line x y， 两个点就可以就可以画直线了嘛？怎么画？一定是画零零的 ，x 零 y 零 ，x 零 y 零找出来。为什么找 x 零 y 零？刚才我们不是讲了吗？它的图一定是在这个第一象限 first quadrant， 所以你的 straight line 一定这样借过来，这样这个是 y 等于零 ，y 等于零 ，x 多少要找，然后这个是 x 等于零 ，y 多少要找，对不对？然后另外一条线可能是这样，可能是这样子过来的，哦 ，x 零多少 ，y 零多少就要找，就是类似这样。所以为什么我们一定用零零？如果零零找不到的话，你就可以用其他数目字来找。记得啊，开始是用零零。OK， 我们看第一个，当 x 等于零，你盖住零哦，二 y 等于十多少？2y 等于10 ，y 就等于5，然后 y 等于0就不见掉了，这个不见掉，等下不见掉，剩下 x 等于10，就很容易吗？用心算的，没有困难的。然后这个呢 ，x 0带进去 ，y 就等于1，然后 y 等于0带这边 ，x 等于1，哦，画这两条线，就是画这两条直线。
然后 x 大过等于零可以画，这个也是可以画。所以我们现在画坐标啊，画 first quadrant 就好了。就坐标图，通常你考试它有给你坐标值的，像那个 SPM 考试啊，它会给你那个 graph paper， 你就敢敢画大大张，画大大个啊，画大大个。OK， 我看这边最多是省对吧？所以你就大概是五省，这边五减省，这样子啊，五这样子 ，OK。给我用黑色笔来画，画第一个图 ，x 加二 y 等于十 ，x 加二 y 等于十，这个，当 x 等于零的时候，我的 y 是五。坐标点这个，当我的 x 等于十，我的 y 等于零，所以两个坐标点哦，把这个线连起来。连这条直线啊，OK， 这个连起来之后，把 equation 写一下，写一下它的 equation， 它 equation 是 x 加 2y 等于十，这条直线吗？这条直线是 x 加 2y 等于十，这样我们要画的是哪一个？我们要画这个，不等式哦，小过等于十。怎么画？只有两种可能 ，shaded region 是上面的，或者往下面涂的，大过或者小过 ，OK。通常啦，告诉你，小过这个 constant 哦，是往是下面涂的啦。然后大过像第二题这个哦，一定是往上面涂的，通常啦。但是你不用这样背的嘛，我们不用这样背的嘛。我们是用带一个 coordinate 进去找 ，OK， 怎么带？你就带这样子喽，比如 x 加二 y 小过等于十，对吧？我就带零进去哦，零零最好做的，零零零零就这个点，我看这个点是不是符合它？零零带进去，哎，小过等于十嘞，符合吗？零是不是小过等于十 ？OK 哦 ，OK 就是画这边喽，所以我画这边的图。这个 shaded region 就是这边的，我要的，这些是我要的，都是我要的哦。这个范围是我要的，为什么我不要画出来啊？因为有这两个嘛，卡住它了，懂不懂？有这两个卡住，肯定 x 大过零是往上面走的，对啊。然后 y， x 大过零是往这边走的。然后 y 大过零往上面，小过四是这边，所以这边还有一个坐标点，我们要画。四、三、二、一 ，x 等于四哦。哎 ，y 等于四啊 ？y 等于四 ，y 等于四这条线。小过等于四，这一个点，所以上面这条线画都画多余了，这个对不对？所以这个可以涂掉它的，这个这条线多余的，这个，因为它不可以在上面那个格子，这个也是不可以画出格的，这个真正可以画到只是这个范围吧。这样子的范围，上面空的，对不对 ？OK， 再来画第二个，画这个了。我用红青色，青色。这个 x 加 y 等于一，所以当 x 等于零 ，y 是等于一。x 等于零 ，y 等于一，在这边。然后另外一个呢？一二三四。y 等于零 ，x 等于一，所以这条线是画这边下来。哦，这条线是画这边，所以你在判断哦 ，x 加 y 大过等于一 ，x
带零进去哦，零加零，零会不会大过一？不合理耶，不合理。我要画的方向是这边的，不可以画下面的嘛，零的坐标你不会画，所以我要画的方向是这个，往上面画，对吧？这是我要的。就是我要的，我不要画出格，因为它肯定不会超过这个第一条黑色的线，所以我的范围是在这里面。最终我的范围是我们要的范围哦，是这个范围，是一个多边形，看到吗？好像有点梯形这样，可是它不是梯形，因为这边切一个口，这是我要的，这是个叫 flexible region 可行区域。所以我的 XY 坐标一定是在里面这些，那你要找 maximum 你们 point 哦，一定是在顶点上面的，这些顶点，这个顶点，这个顶点，这边总共有几个？四个、五个，所以把这五个坐标点写下来咯。这个是 set common zero， 这个呢，这是x 等于一 ，y 等于零，这个呢 ，x 等于零 ，y 等于一，这个呢四 ，x 等于零 ，y 等于四，对不对 ？OK， 这条线是 y 等于四，要写 y 等于四。这个 equation 虽然没有用到，写一下 x 加 y 等于一，所以总共全部要列出来的。所以坐标点有几个？一二三四，还有这个点要找。这个当 y 等于四的时候，当我的 y 等于四的时候 ，x 多少？带进去哪一个线？带入这个线来找。所以 y 等于四，四二八，十减八多少？二。所以这个坐标点是二。好 ，OK， 找 maximum minimum 有两个做法，一个就是找出他们的顶点 vertices， 全部列出来 vertices， 然后一个个带入这个 function 里面。找出最大和最小的 value， 还有另外一个做法是画直线图，用这个来画直线图。画了直线图就要移动，那个会比较麻烦。我们先用带入的表格给你看啊。OK， 带入那个表格，所以你要画表格哦，把所有的坐标写下来先。零零一零。是零，还有一个二四，还有一个 x 零四，零零没有啊，是零一啊，零一，所以总共有五个点，是五边形来的，这个是 polygon 一个。不规则的多边形，有五个点，把这个点全部写下来，画一个表。OK， 把 z function 写在这边。z 会等于 3x 加7啊，这个是坐标点啊 ，all the point，all the possible flexible points， 然后带进去要一个带 ，x 等于零 ，y 等于 1， 所以这个是7 ，x 等于一 ，y 等于零，这个是3，这个是十，这是30，这个236。四七二十八六加二十八就34 ，x 等于零 ，y 等于四就是28，所以我的 maximum value 看出来没有 ？z maximum is equal to 34 ，this one is the maximum， 对呀 ？minimum point， minimum point 3， 不是 minimum point， minimum value of z 3。完成，他题目叫我们找 maximum minimum 嘛。
就这样做，简单吗？等一下我会用电脑画那个，用坐标线，坐标线画给你看，就是用这个的 straight line 找 maximum minimum， 它的坐标线一定会经过最大最低点的 ，OK， 最低点是最大是2410哈，10，给它的坐标点一定是这样平行的。这样经过10是下面这个，手里画错，10是这个，所以它的线第一条线这样经过它，这是最低的 minimum point， 一定最靠近 origin 的，往上面走，这条直线一直往上面走哦，平行走，走到最后一个点，碰到这个 flexible region 是 maximum point， 一定的。这条线是从哪里来的？从这个画的。因为它的 y-intercept 不一样嘛，你可以 convert 的，你看 convert 啊，7y 等于 minus 3x 加 z， 对不对？然后 y 就会等于 minus 3， gradient 是负的吗？哎 ，y-intercept z 改变，它的 y-intercept 就不一样了嘛。y-intercept 越大就是 maximum point，y-intercept 越小就是最小的，可以用这个来画 ，OK。我们再看另外一题啊。这个等一下我放那个电脑的画图给你看。第二色，一样画法的。Find the maximum and minimum value of z， 把 x 减十 y。Satisfy 这个改一下 ，satisfy the following criteria condition 啊，四个 condition 啊。x 加 2y 小过40， 3x 加 2y 小过90，还有第一象限的，这个告诉我们是第一象限的，肯定了。这两个东西告诉我们哦，它一定在 first quadrant， 跑不掉的。这个图一定是多小过的话哈，两个小过一定是这样交叉的，这个图一定是在这边的。类似这样的图，跑不掉的，不可能画上面。如果它这个不等式是大过零，两个不等式都大过一个 constant， 比如大过20，大过30啊，这边呢，假设大，它的图一定是这样。那么你的 shaded region 一定是 infinity 往上面走，所以这个图只能够有一个 minimum point 嘛，只能够一个 minimum point。就是 maximum 和 minimum， 有 minimum 有 maximum point 的，小过一定是这样的图，大过多数是往上面走的，它的范围一定是 infinity 的上面。好，所以这个图你在你脑海中你一定有这个概念的，懂不懂 ？First quadrant， OK， 等一下我要画坐标图哦，画一个坐标图。这个数目字很大一下嘞，这是 y， 这是零 ，first quadrant 嘛，画到这，所以我要画坐标 ，x 二 y 等于40，画两个坐标出来，还有一个3x 加2y 等于93，这种 linear programming 一定是有两个 variable x y 的 ，OK。Inequality， 所以这个你不能够用上面 example 1到 example 18的那个来计算的，因为它有 xy， 所以只能够用图的 diagram 方法 graphical method。所以你看，我们一定放0了，因为它一定在 xy 轴上面的，对吧 ？OK， 带 x 等于零 ，y 就等于20；带 y 等于零 ，x 等于40；带 x 等于零 ，y 就等于45。带 y 等于零 ，x 等于30，哎，数目字很大一些哦，40，哇，所以画十、20、30、40、50、十、20、30、40，所以你用坐标纸画比较准的嘛，我这个没有用坐标纸画嘛 ，OK， 画第一个图啊，第一个图是这个，
x 等于零 ，y 等于二十，就是二十。然后 x 等于四十，是二十三是四十 ，y 等于零。OK， 画黑色的，连起来，直线吗？写一下 equation。这是 x 加二 y 等于四十。可以画第二个图，红色。x 等于零 ，y 等于四十五，这个三十四十四十五打开在这边了，打开四十五 ，y 是 x 等于三十，打开在这边 ，join the line。写一下它的 equation， 三 x 加二 y 等于九十，这个 straight line equation， 然后这两个就是在上面哦，所以你看这个的那个范围一定是这里面的，我们要的图，用比较深一点哦，青色。在这个范围内。Flexible region， 你带零零进去，那两个不等式看一下是不是范围，一定是。所以，把它坐标点全部写出来啊、哦。这个坐标点是零二十。这是零零，这是三十零，这个要找哦。这个怎么找？两个焦点，如果你用坐标值的话，你就可以找出来嘛，对吧、啊？我这边没有坐标值，可以用这两个 equation 来找。Solve the simultaneous equation 有没有？还有一个是 x 加二 y 等于四十哦，上面的减下来就可以了嘛，二 x。这个零，这个是五十，所以我的 x 就等于二十五。当我的 x 等于二十五，这坐标点二十五 ，y 多少 ？x 二十五，二十五移过来就十五，十五除二。哦，所以我四个坐标点哦，我就画那个表啊 ，table 画那 table， 四个哦，够画吗？两个，三个，四个，对不下来。然后把它坐标点全部写进来了，零零，你要逆时钟、顺时钟都可以照写。二十五，十五除二，乱写可以。你照次序写，你不会写漏吗？这是 points， 我们要检查的 points， 然后这个是 z equal to 把 x 减十 y， OK， 带进去找，一个一个带进去找，再零零进去，所以我的 z 就零 ，x 等于零 ，y 等于二十 ，x 等于零 ，y 等于二十就。这是减十 ，x 等于零 ，y 等于二十就负两百 ，x 等于二十五多少？二十五乘八，减掉十乘十五分，二十四，两百减掉七十五，一百二十五，是八十五，带三十进去。零进去就两百四哦 ，maximum value 这个对不对 ？minimum 负的，姐姐，所以
它是 z 吗？啊 ，z maximum， OK， z maximum， z maximum equal to 240， z minimum equal to negative 200。结束，这是我们要的答案。可以吗 ？Linear programming。等一下，我再用电脑画这两个 example 的，用直线。这个如果画直线出来，是可以找到。Minimum 是020，在这边。Minimum 是这个 ，Maximum 是30这边。因为这个是 z， 哦，所以它的图是这样的。它的图是走这边的。画一个 life now 给你看，青色、黄色，用黄色哈，是这样大概啊，看它的 gradient 是多少 ，gradient 是1/4，还不到一，一是这样上去，所以大概这样子，这是 minimum 哦，然后一直 parallel 到 maximum 是这个。因为这个 equation 是从这个而来的嘛，一项 10y 等于 8x 减 z， z 是一直走的，所以我的 y 会等于1/4 x， gradient 是1/4哦，然后 z 除10是 y intercept， 哦，它的 y intercept 是在负数的，是这样得到的，这是另外一种方法，而不是画表的，你选一个东西方法做就可以了。你用这个 gradient 的方法做的时候哦，你最后还是要带进去 z 里面找嘛，这样我不如找出顶点出来找比较快。